我从小就能看见别人看不见的东西，怪事只出现在奶奶的老屋里。我的爷爷模样十分怪异，永远只有一颗脑袋，总躲在柜子里探出头静静望着我。家里人对此各有说法，奶奶只把他当成家里养的小东西，母亲完全看不见，只当是我的幻觉。父亲却说爷爷是回来探亲的外星人。等我长大想去查清整件事的真相，却发现一切依旧扑朔迷离。Hello， 各位好，我是游戏鬼 K， 今天我们继续来玩关于司门氏的一些传闻，这次来玩他的第7个故事，我的爷爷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游戏吧。我的爷爷，希望这个爷爷不是什么妖魔鬼怪、老妖怪之类的。好熟悉的视觉背景。从车站出发到现在过去了3个小时。公交车窗外是一片金黄色的麦田，看来距离目的地已经不远了。乡间大多是平整的水泥小路，行驶起来比我想象中安稳许多。这些路是什么时候修的呢？印象中小时候这里的路面全是坑坑洼洼的。我上一次来这个地方已经是很久很久以前的事了。小时候我曾数次坐在父亲的车上前往奶奶家。最早能记得一次应该是我读小学1年级的时候，那段记忆如今也模糊的只剩下一个大致的轮廓。在我的回忆里，奶奶养过一只毛色乌黑的小狗，我和父母一起住在2楼的一间房里。乡下的蚊子特别多，即便是冬天稍不留神也会被叮出肿包。厕所里的淋浴喷头水压特别小，每次洗澡都要花很长时间。老实说，我非常讨厌乡下，每当父亲提出要去奶奶家时，我都很抵触。这份厌恶并非只源于这些生活琐事，而是有着更复杂的缘由。事实上，我在奶奶家曾有过一段奇妙的体验。是什么奇妙的体验呢？跟爷爷的往事吗？小时候的我好像拥有某种特殊的能力，就像某些灵异电影里才会上演的情节，我能看见别人看不见的东西。应该就是爷爷吧。不过和电影里最常见的通灵能力不同，我无法在墓地或是事故多发的场所看见鬼魂。只有待在奶奶家，我才会看见那些常人无法看见的存在。小学1年级的寒假，有段时间我和父母一起住在奶奶家。在奶奶家住下的第2天清晨，我跟母亲说起了前一晚的遭遇。我说自己在厕所里遇到了爷爷。小便时，爷爷的脑袋突然从厕所天花板探了出来，吓了我一跳。母亲没有责备我，只是轻轻敲了敲我的额头，让我不要乱说奇怪的话。当时的我还很天真，连人死不能不生这种最基本的道理都不懂。其实爷爷早在我出生之前就已经不在了，这是后来母亲告诉我的。所以那个夜晚我在厕所里遭遇的究竟是什么？按常理来说，要么是我眼花了，要么是我做了噩梦，但现实却让这2种解释都站不住脚。自从住进奶奶家的那天起，我就连爷爷看你爷爷的身影这么诡异打开柜子的时候，他会从最上层缓缓探出脑袋对我笑。咦，这老头有点，这老头哈，吃饭时只要低下头就能看见他藏在餐桌下面偷瞄我。入夜后躺在床上不远处的衣柜缝隙里，他正躲在里头。这老头你怎么还爱偷窥别人呢？对，爷爷似乎无处不在，我走到哪里他就也跟到哪里。它能出现在我任何我曾想象得到甚至想象不到的地方。冰箱里、床底下、被窝中、窗外，爷爷总是突然出现，试图吓我一跳。和小学1年级的我相比，他反而更像个孩子。那时候我总比别人慢拍，经常要愣好一会儿才反应过来。起初被他吓到时，我会忍不住
哭出声来，但后来我也慢慢习惯了。开柜子、开门时，我总会先瞥一眼阴暗的角落。掀开窗帘前，我会眯起眼睛，冲他扮个更夸张的鬼脸。吃饭时，我不会特意低头去看餐桌底下。待在房间里，我也不再好奇床底下有什么。等我能预判他的行为，也就不那么害怕了。在这个家中，除了我以外，其他人似乎都看不见爷爷。我多次向母亲确认，问她能不能看见在衣柜上扮鬼脸的爷爷。为了让母亲看清楚，我还用手指向爷爷所在的位置。可就算他看了半天，也依旧说自己什么也没看到。每当我提起爷爷，平时稳重的父亲总会难得地开起玩笑。他说爷爷其实是个外星人，家乡不在地球上，或许我能看见爷爷，只是恰巧碰上他了，回来探亲了。一说到爷爷，奶奶便会没完没了地谈起他年轻时的故事。他说爷爷年轻时在杂技团工作，相貌英俊，奶奶对他一见钟情，历经种种波折，两人最终走到了一起。由于当时我年纪太小，他的话我大多听不懂。在奶奶的讲述里，我唯一能明白的只有爷爷是失踪的这件事。根据他的说法，爷爷是在某个清晨突然从家里消失的。如果是这样，那母亲说的爷爷已经不在了，或许和我理解有所不同，可依然解释不了我为什么能会看见爷爷的鬼魂。灵异故事里大多有个相似的设定，鬼魂之所以滞留人世，往往是对这个世界尚存留恋。要让他们顺利轮回转世，就得帮他们完成心愿。爷爷的心愿是什么呢？这个问题我思考了很久。回想小时候的事，他只是一味地捉弄我，完全猜不透他的意图。也许他的行为本就没有目的，像孩子一样的性格就是他的天性。而他还有什么留念？我唯一想到的便只有奶奶。印象里，小时候我曾见过这样一幕。那天我恰巧路过奶奶的房间，看见她坐在床边，爷爷就躺在她的腿上。他宛如对待小猫小狗一般，温柔地轻抚着爷爷的脑袋。那是个非常不可思议的场景，以至于我至今仍印象深刻。奶奶难道没有意识到躺在她腿上的是爷爷吗？曾听父亲说过，奶奶年轻时因为一场意外，双眼视力严重受损。她眼神不好，平时就没少认错人，因此她把爷爷认成别的东西，倒也情有可原。小时候的我既没有把这事放在心上，也没发觉哪里奇怪。对于父母不自然的反应，我甚至没有过一丝怀疑。可如今怎么想都觉得不太对劲。难道不是只有我才能看见爷爷吗？鬼魂不是没有实体的吗？那奶奶为什么能摸到爷爷的脑袋呢？虽然小时候我多次近距离见到爷爷，却从没有尝试触碰过他。或许和电影里的设定不同，现实中的鬼魂是有实体的。如果是这样，母亲又为什么说自己看不见爷爷呢？明明有实体却看不见，这显然违背了最基本的物理规律。如今回想起来，除此之外，母亲还做过许多不自然的举动。每当我告诉她我看见了爷爷，她都会用食物或是别的话题转移我的注意力。在这个家里，有关爷爷的一切就像一组永远咬合不上的齿轮，明明同往一个屋檐下，每个人对爷爷的说法和反应其实却都截然不同。能看见爷爷鬼魂的我，看不见爷爷鬼魂的母亲。开玩笑说爷爷是外星人的父亲，把爷爷错当成宠物的奶奶。如此看来，这件事情似乎比我想象的还要复杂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关于这件事的记忆愈发模糊，可心里的违和感却与日俱增。或许是性格直男，是我没法
无视生活中那些不合常理的地方。我总隐隐觉得父母有事瞒着我，那些模糊的儿时记忆如今渐渐化作一谜团的一部分。我想知道事情的真相，不是为了爷爷，而是为了给自己一个答案。奶奶不久前过世了，人生的最后一段时光，她是在养老院中度过的。因为走得十分突然，我们甚至没能见上她最后一面。听说奶奶经常坐在床上发呆，通过养老院的窗户向外看，会是一番什么样的光影呢？奶奶在养老院里住了10年之久，这期间我一次也没去看过她。我无法想象奶奶生活的养老院是个什么样的地方，不过我想应该和医院的住院都不住院差不多吧。奶奶的葬礼非常简单，她几乎没有什么熟人，早和亲戚早已断了联系。她将遗体火化后装入骨灰盒送往墓地，整个流程就只是这样而已。我是第一次参加亲人的葬礼，或许因为奶奶年事已高，我并没有想象中那么悲伤。遗体火化的过程中，父亲一直低着头，一言不发，我不知该怎么做，只好学着他的样子。奶奶去世后，父亲在想什么呢？他心情一定很复杂吧，毕竟也是父亲亲手将他送进养老院的。随着刹车声响起，车身缓缓减速，终于到站了。早上8点乘上公交，路上花了3个小时左右。下车后，我沿着小路步行了约2公里，对着照片上的房子反复确认无误。我在中午前顺利抵达了奶奶家。这座老房已经有数年无人打理，一开门，一股烈的霉味就扑面而来。屋里四处积满灰尘，每走一步就会被蜘蛛网挡住去路。我揭开家具上的防尘布和旧报纸，物品的摆设仍停留在奶奶离开时的模样。我在玄关处找到了店长，为了通风打开了所有窗户。房子的构造分为上下2层，1楼是客厅、厨房和厕所，2楼则是3间卧室。除了奶奶自己的住的房间外，其余2间都堆满了杂物。其中一间是父亲的房间，也就是当年我们一家3口留宿时住的那间。这么年过去，如今早已不出当时的模样。我这一趟要做的事情很简单，把有用地打包寄回城里，剩下的继续留在这栋老房子里。我工作都抽不出时间，这个任务便自然落在了还在放暑假的我身上。不过除了整理奶奶的遗物，对我来说还有一件更重要的事。此行我还希望能找到有关爷爷的线索，解开多年来藏在心中的疑问。窗户都没有，从1楼到2楼，我逐一核对了记忆里的每一处地方。厕所空无一物，我等了很久也没看见从天花板探出来的脑袋。餐桌底下、柜子上方、衣柜里、窗户外、冰箱中都没有吗？这么神，爷爷哪去了？我寻遍了房间的各个角落，无论走在哪里都找不到爷爷的身影。为什么呢？怎么回事呢？爷爷在躲着我干嘛呢？难不成是因为我长大了，所以再也看不见鬼魂了吗？小孩子的灵感通常会比大人强，更容易看见那些不干净的东西。在灵异故事中，这种设定很常见。我的情况也是如此吗？我最后一次见到爷爷是小学4年级的暑假，之后便再也没印象。除此之外，没有其他线索，我很快便忘记了寻找爷爷的踪影。爷在奶奶过世后不久，我就没调查这件事的念头。奶奶的葬礼上，我回忆起了那段不寻常的往事。我意识到，想要揭开真相，这很可能是我最后的机会。奶奶住在养老院前，除了父亲帮忙照料她的宠物，把她所有重要的证件都放在父亲那里。趁着父母不在家，我偷偷翻看了那些证件。我本想找到关于爷爷的线索，结果却和预期大相径庭。
奶户口本上婚姻状况那一栏清清楚楚写着未婚，法律上奶奶是未婚，也就是说她和爷爷并不是合法的夫妻。所有证件里都找不到爷爷存在的痕迹，他们有什么特殊原因才选择不结婚的吗？这些事我从来没有听说过，我只知道严世炎天生残疾，常年待在家里，无法外出工作。难道爷爷和奶奶是因为经济压力或是当时的社会观念才没有结婚吗？除此之外，我还发现了另一件事，户口本显示奶奶是 O 型血，而父亲是 AB 型。根据血型遗传规律， O 型血的母亲不可能生出 AB 型血的孩子。也就是说，奶奶并不是父亲的亲生母亲。我并未感到震惊，不如说我早有预感。我的爷爷究竟是什么人？父亲和母亲又到底在隐瞒些什么？抱着这样的疑问，我继续寻找可能的线索。在客厅的差电视机旁，我发现了一张泛黄的合照。照片里一共4个人，唯独没有爷爷的身影。站在中间的是奶奶，左边的是父亲，右边的是母亲。母亲怀里抱着襁褓中的。从我的样貌判断，这应该是在我不到1岁时拍的，距今已有20年。和奶奶晚年在养老院拍的照片相比在时，她还很有精神。父亲的模样变化不大，母亲则明显现在年轻许多。因为当时太过年幼，我对拍摄这张照片毫无记忆。不难推测拍这张照片时，爷爷很可能已在。我在奶奶的房间的抽屉里找到了一本老旧的相册，相册里大多是父亲小时候的照片，也有几张奶奶抱着父亲的合影。在这些照片里，只有一张和不外不同，这是一张看上去有些古怪的黑白照片。照片的背景似乎是在某个补间里，从室内的风格能看出来，这张照片显然有些年头了。照片里有一样东西格外显眼，一个做工精致、印着鸵鸟图案的陶瓷花瓶。我对这个花瓶有印象，它现在就摆在铁青的架子上。他记得小时候来奶奶家时，它就已经在那里了。这个花瓶并不起眼，我只知道它一直摆在那儿，却从未仔细看过。这张照片之所以给我古怪的感觉，并非因为花瓶本身，真正让人费言费解的是在花瓶上放的东西。什么东西这么恐怖？是个人头，这是一位容貌姣好、笑容十分有感染力的外国青年。这不是爷爷吧？爷爷是外国人吗？不是吧？你也是外国人？应该没有这么离谱吧？就算以现在的审美来看，他也应该很受年轻女性的欢迎。若是把他的照片发到网上，想必会引来不少的关注。可怪异的是，照片里只能看见他的脑袋，完全看不到他的其他部位。好诡异！房间里一个外国青年的脑袋立在一只陶瓷花瓶上，这画面异常滑稽，像是专门用来恶搞别人某人的网络图片。要是会用 PS， 估计不到1分钟就能做出同样的效果。可这张照片似乎让事情变得更复杂了，因为不管怎么想，这张照片都不可能是用 PS 合成的。照片年代十分久远，拍摄10年至少在40年前，以当时技术根本做不出来精细的图像处理。难道是有人把照片做旧，再特意放进这本相册里吗？以现在的艺术做到这种效果并不难，可又只有谁会做这种事呢？奶奶几乎一辈子都住在乡下，这里没有电脑，10年前甚至连网络都没有。我不认为他会特意找人合成这样一张照片。如果假设照片是伪造的，怎么想都透着强烈的违和感。可如果承认这张照片是真的，一切反而更容易解释。事到如今，我才发现一个无比尴尬的事实。在此事之前，我好像从来没见过爷爷的照片。爷爷在我出生前就已经不在了，我从未真正见过他本人。这么说来，小学时的我又是怎么可能认得爷爷呢？虽然不想诚不可认，但我确实闹了个笑话。小时候在奶奶家看见那个老爷爷，我理所当然把他当成了祖父。我从未想过
自己看到的可能只是个陌生人。啊，不过还好，这个问题已经不重要了。即便早已记不清爹老爷爷的具体长相，他脸上标志性的特征仍深深印在我心里。在右眼下方有一颗黑痣，如一滴凝露的墨水。巧的是，照片里的外国青年右下下方也有一颗同样的痣。啊，我怎么没看出来呢？这个我看一下啊，好像确实是有一个。这个告诉我，这不是巧合，他们就是同一个人。回忆里，爷爷总出现在各种奇怪的地方。我之所以认定他是鬼魂，这是因为他出现的位置和角度都诡异至极。比如我曾看见爷爷出现在柜子的上层，粗略算下来，柜子上层的高度也就50公分左右。那里虽能塞得下一颗脑袋，可成年人想钻进去，肩膀首先会被卡住。何况柜子里的空间很小，即便身体的柔韧度再高，也绝对不可能装下一个成年人。但这个阶段只适用于身体健全的人，但如果这个人本来就只有一颗脑袋呢？此刻一个无比荒诞的想法在我脑海里浮现。或许从一开始我的想法就是错的。小时候在这栋房子里，我看见的爷爷根本不是鬼魂，我只知道爷爷天生残疾，却从未想过他的身体竟是这般模样。我听过没有四肢依然能存活的故事，可只靠一个脑袋活下去，真的有可能吗？肯定不可能啊！你没有心脏怎么可能活下来呢？和我猜想的一样，父母果然有事瞒着我，因为没法跟我解释清楚，因为也是他们才编出那些一戳就破的谎话。随着我慢慢长大，过去的谎言变得越来越难以维系。所以在小学毕业后，父母就再也没带我来过奶奶家。在此之前，我一直埋怨父母对我隐瞒真相。不可思议的是，此刻的我竟然开始理解他们的想法了。小孩想让小孩子接受这些事实在太难了，换作是我，大概也会做出和他们一样的选择。如今回想起来，奶奶真的是把爷爷当成宠物了吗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当时他并没有注意到门外的我，也许他和父母一样，也在刻意对我隐瞒真相。毕竟就算爷爷说出爷爷的真实情况，又有几个人会相信呢？如果非要用一个词来形容，我的爷爷更像是民间故事里的妖怪。只有脑袋的妖怪，类似的传说并不少见，没想到这样的故事设定竟然真的出现在了现实里。那之后过了1个月，暑假结束了，从奶奶家返程时，我收拾了满满一箱东西，那本相册也在其中。我没有去向父母问那张照片的事，就算问了，他们也未必会说实话。我在网上查到了一些看似相关的资料。上世纪90年代，民间流行过一种叫花瓶姑娘的魔术。这个人头，我靠，这个头，这一个头部在那边。它的核心原理是利用光学错觉和舞台机关制造视觉欺骗。这种手法会让舞台上的演员看起来只有一颗脑袋立在花瓶上，但这全是假象。花瓶姑娘的演员身体健全，并非只有头。只要看得仔细一些，大多数人都能看出其中的端倪。表演用的桌子是特制的，通常会拨着垂到地面的桌布，用来遮挡桌下的构造。桌面上最关键的部分是2面呈直角摆放的平面镜。为了遮挡桌子，遮住桌子镜子边缘，表演时会用彩带之类的装置把边缘包起来。这么说来，那张老照片会不会也是同样的原理呢？然而在那张老照片中，完全找不到表演时所必要的细节。我在大学里恰好认识了一位喜欢魔术的朋友，把照片拿给他看后，他的看法和我基本一致。当然我没有告诉他照片的来历，因此他推断照片存在后期处理的可能性很高。尽管这个结论很难让人接受，但我在反复思量后，我愈发确信，我这也很可能不是人类。到这里故事就结束了。OK， 下一个故事的话叫做向日葵的种植方法。好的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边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